Hello， 大家，今天我们要来跟弟弟一起开箱的是我的小小音乐图画书系列的音乐音效书。它这次最新出版的4本新书是我的马戏团音乐、动物狂欢节、我的世界音乐集，还有我的第1本音符书。它这系列已经出了这么多10几集了。动物狂欢节和我的马戏团音乐，这是最新出版的，我们来听听看。这是最近新书中他最喜欢的。然后它这后面呢都有一个音效的这个开关，在听之前呢，我们先把这个开关打开，再 on 了。哥哥在唱啊。这也是弟弟最喜欢的狮子进行曲，对不对？这只狮子多么英挺、骄傲和强壮，就像是真正的国王。对，他戴了皇冠。弟弟帮我按一下。对，这是大象低音提琴的乐音，伴随着大象笨重的脚步声响起。好，那这个袋鼠。哦，是钢琴的声音，还没有要听完这个。你听见手指在钢琴键上跳跃的声音吗？就像是真正的袋鼠一样。这页是弟弟很爱的。水族馆。妈妈，这 jellyfish 好可怕。你怕 jellyfish 啊？你怕水母啊？为什么呢？很可爱呀，你不觉得吗？这几个好可爱。然后再来呢是大鸟，大的不好可怕。你们要听听看大鸟笼里面有什么声音？长笛的声音哦。是鸟。对。这长笛的声音好像是鸟儿们正在歌唱，哎，好好听。这都是圣桑的动物狂欢节里。好，再来是天鹅。是 duck。它不是 duck， 它是 swan， 它长得很像 duck， 可它是 swan。为什么？天鹅细长的脖子和雪白的羽毛，让它看起来优雅无比。对，有一只虫虫啊，在花，应该是莲花上。这都是一些著名的古典乐，所以它一共有6首歌。然后我们听完之后，我们把它关起来，好不好？这边有问小朋友说，现在换你来玩了，找找看下方的图案是出现在哪几页之中，可以玩找找游戏。对，就是你可以考他们回去的记忆力，这个是出现在哪，这个是出现在前面图说的哪一个地方。那我们再来很快的听一下我的马戏团音乐，这本是超嗨的，我自己也蛮喜欢这个。我的马戏团音乐。对，好，我们来听听看。那哥哥帮我按一下好吗 ？Remaster。那弟弟哥哥已经按了，你听就好。这边是女士先生们，快请进，表演即将开始。大家都来马戏团，很嗨的歌，很适合小朋友。好，你按。这个是大象表演秀。弟弟很爱大象，他这边写说，虽然大象4肢笨重，还是熟练的完成演出。再来绵羊杂耍团。哦，好嗨的歌。这是一堆绵羊，他们骑着单轮车表演杂耍。好，再来，这是什么呢？斑马魔术师。弟弟一边跳一边唱，开心哈。好，然后再看下一个，你帮我按。Yes， 狮子耶！对，你最喜欢的狮子，对不对？Coco。这些狮子看起来有点吓人，但他们跳得真好。他不知道呀。对，他不知道什么，他看起来好像有点觉得奇怪的样子，对不对？好，再来是中场大游行。好，弟弟啊，弟弟啊。他说你喜欢这次的表演吗？赶快再回来看看我们吧。对哦，他吹哨子，对不对？好，他这边又有一个找找图案。
好，现在换你来玩了，找找看下方的图案是出现在哪几页之中呢？就可以让考验小朋友的记忆力，然后回去找这个是在哪里，那个是在哪里，这样。好，关起来了。然后我们再很快的再听2本新的书的世界音乐集，这是墨西哥的音乐，我们来听听看墨西哥的音乐。真的非常有墨西哥风情的音乐，是2只老鼠，他们在就拿着起司，然后一只猪在驴子上面，然后戴着这种墨西哥的大草帽。好，那希腊有什么歌呢？哦，它是钓鱼了。对，是一只鹈鹕哦，是鱼的这种大水鸟，他们会把那鱼都存在他们嘴巴里面。然后这里有希腊典型的这种蓝色白色对照的建筑。好，秘鲁呢？这边有那个羊驼。好像 chocolate 哦。对，好来。好像 chocolate。你看。好，来点一下音乐来，谢谢。好，来听听看日本有什么音乐呢？它是在。我们就住在日本，对不对？对、哦，东京。对，我们来听听看日本有什么音乐。好，这就是典型的日本的传统的音乐。这他们在喝茶，这是茶道，然后穿着和服，然后这边还有一个招财猫，都是日本的代表性的东西。然后再来是塞内加尔哦，是一只犀牛在跑步。好，再来是什么呢？波利尼西亚。那这个是 shiny。对，哥哥已经按了，再一次。想要音乐想要听到一半想要按停的话，就再按一次，就会停。它是 shiny。哦，它是一只 crab， 对不对？是一只螃蟹。很悠闲的风情，很有这种海岛国家的这种音乐感觉。好，这边就是这是6首歌，然后我们也是一样找找看，到时候看完之后跟小朋友一起找找看这些图案是出现在哪里。我觉得这一系列都很适合大概不到1岁的小朋友就已经可以开始玩，大概一直到玩到3岁，我觉得都没有问题。然后我们刚才这就是最新出的4本，然后它全系列还有很多，比如说关于古典音乐的，或者是乐器的，或者是舞曲啊，这些都是非常对，还有一本这个没有讲到，对不对？这本是我的第1本音符书，这本它是比较简单的，是从哆来咪发嗦开，我们还没有开，哆来咪发嗦开始，然后用一个小松鼠来贯穿这个故事，是一本无字书。哆，它有一些音效，哆还有音效，大家很安静的听啊，就是有点森林里的这个感觉，还有鸽子在叫。好，Ray 呢？对，这个等一下，这个等一下，对，这个等一下。哇，有点那种空谷蝉音的感觉。好，再听这边这个。看他拿这个了。咪。你看他拿这个了。你看。对，然后再来呢？发是什么呢？还用一些乐器，还有这动物的声音，还有一些音效，来让小朋友学习的哆来咪发这个音这样子可以看。哦，你这样子看就看不清楚，对，这样子看才看得清楚。然后再来呢，搜是什么？哇，这个小老鼠被这个果子像果子砸到头了，他们帮我按一下好不好？搜。好像他被这个撞到都有钟声出现的。咚咚咚。好，再来是拉。这是拉，然后再来听西，好不好？再来西是这个。西。对，来西，弟弟点一下。
啄木鸟在啄这个树的声音，它是抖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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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哦，怎么了？它拿太多像果子，然后就这样掉下来了。虽然这本没有字，但是基本上会使用这本书的小朋友，大概都是属于小文盲的状态，所以其实他们自己就可以看着图来跟着互动。好，谢谢你。